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各位大观众来观战一把欢老师的小说家。这把的话是一个四千智尾，那病患应该是一个薄命。欢老师的话估计是个飞轮，画家这边是个单弹，那画家带个薄命，画家也是飞轮。先知不知道是薄命还是飞轮，我觉得欢老师应该不太会去带一个薄命啊，他好像带飞轮的居多。这刀阵容你还别说，他小丁家蛮厉害的，就是因为这刀阵容修的比较快，然后他又有打架能力，如果上来抓一个画家，其实穷者蛮有机会的，真蛮有机会的。这个鸟给上扛一扛，画家的话这边拖一拖摆一幅画，整体上来讲这个牵制时间我觉得能拉到个1分30秒以上。一旦是前期能够有一波比较好的一个牵制，我觉得这局穷者就有了后续的话这些大恶人对吧，就开始了他们的这个惯有的一些操作了，什么画家控啊，先知吸鸟，先知顶鸟，画家吸画，不是画家吸画，那个小说家吸画鸟。这里的话选择抓先知我觉得蛮不错的，因为你这边追一个画家追一个小说家都蛮难受的，但是你抓个先知的话相对来讲这先知是还不了手的。下一个音符好，这边看一下，如果能抓先知我觉得这局可能还能打一打。这边的话怎么说呢，突然感觉有没有感觉这画家被保得太死了也不是一件好事儿。妈，这边小说家过来吸个画啊什么的，然后搞了半天这边先知被抓了，你还别说这先知走不了，吸鸟的话也吸不掉。但是大家注意的一点，有飞轮先知那就是一个单薄命，砸了个头没关系啊，这边的话先知应该是要倒的，嫌疑拉321走，你带你走，鸟吸出来了，我天，鸟吸出来，这边有个地下室，病患来救。哎，这里的话要挂地下室吗？放一下，死挂地下室。然后对这个挂地下室，我觉得没什么毛病，因为他只能通过这一波挂地下室防守打一个双倒来争胜的。要不然这个局，即便是你待会儿把这，首先这先知有鸟，然后说不定就能牵制起来。即便先知不牵制不起来，穷者这边正常的卡半就，我觉得机子的节奏也不会特别慢，因为前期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第一波挂伤已经2分钟了，他只能通过这一波比较好的防守。然后幻老师这边的话，我估计他这幅画啊，不，他这波那个密码机落地刀有了 ，nice， 漂亮，好的。那这波打完的话，应该是能打出一个保平争胜的，但是大家千万不要松懈，这可是国服出了名的大恶人。幻老师这边手里面有一本小说，画家这边的话估计得先修完机子然后再来看，我觉得这波是要打团的，先知有鸟的，这波打团的话有机会，有机会，真有机会。你别觉得好像这个局小丁家翻盘了，我刚刚说小丁家保平争胜，我现在都有点后悔，我感觉这个局有机会的。看落地刀躲掉，好的，再来，来不及，卡住，拉弦，一个加速过来，先捞谁？先捞病患，那先知没救下来。会不会先救？他救先知的话，当时那个位置不太能行啊。这里的话，你把人家换进去，人家也进来，这个位置换老师应该走不了。一根弦能封住这个窗口，飞轮也没有了，拉漂亮。那这小丁家守得好，守得好，确实守得好。当时先救先知会不会好一点？先救先知，然后先知给自己套鸟往外冲。但是先救先知，幻老师这边可能有可能人救不下来啊，有可能人救不下来，这个倒是确实会有的。因为这波当时那个身位，如果跟上来这一刀，你救人的这个位置在椅子的那个哪边？这边是哪边？这边是左边。如果在左边的话，好像确实有可能救不下来。他直接去救那边的那个病患的话呢，他是直走的，距离上面来讲会更开一点，救下来可能性更高。但先这只鸟没了呀，那穷者这把应该是一个大概率的被四抓。哎，这边好像先守过半啊，先守过半有底牌的吧？有底牌的话，这边应该是拉弦，然后配合闪现什么的，或者说切个放狗也行啊，切个放狗也行。好，这边来要来送板子，飞轮下板啊，原来这么一手，怪不得没什么动静呢。金身，怎么说呢？我的判断，
当时我也讲了，这个局其实从局面上来讲呢，是想着押宝瓶真胜。但为什么后来我有一点后悔呢？因为幻老师手里面捏这本小说过去的国服大恶人，他们两个这种翻盘也不是没见过的。好吧，那么这边的话呢就不看了，感谢大家，各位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